孩子们，蛇精和蝎子精马上就要进村了，你们赶紧修炼你们的技能来保护爷爷吧，爷爷的命就掌握在你们手上了。好的爷爷，我这就去选择一个葫芦。大娃力大无穷，二娃千里眼顺风耳，三娃有金刚不坏之身，四娃喷火，五娃喷水，六娃隐身，七娃能收了所有的娃，那我还是当二娃吧。好，其他的葫芦瓜子们也赶紧选你们的技能吧。选吧选吧，其他的葫芦都是作战兵，作战多危险呀，还是我选千里眼和顺风耳好，给兄弟们汇报一下敌人的位置和情报就行。嘿嘿，二哥，哎呀，虎娃你干什么？蝎子精还没来呢，你喷啥火呀？不好意思，我就是试试，结果一下就受不住了。技能有什么好试的？哎哎，好辽阔的视野，这就是我的千里眼吗？这也太棒了吧，让我看看蛇精来了没。嘿，我叫你一声葫芦兄弟，你该答应吗？我收。好家伙，你不收妖精，你收我们干嘛？本来之前你还说呢，还不把你的眼神之光给收回去。对不起对不起，刚刚没注意。我要把你盯到你火出场呢。你们一个个都来欺负我，我要收了你们。我不是故意的呀，妮妮。你敢收我，我就放火烤你。你看我火球攻击。呀！别打了别打了，你走开，你再说我连你一起烤。哼，连你一起烤啊。这你们两个，我跑还不行吗？别追我了别追了。啥啥啥，打架吗？我也来。不是吧，别来了，再打山都要被毁了，我们要和平共处，一起对抗。你给我记住吧你。这是妮妮的葫芦里啊，太过分了，不玩了。蛇精和蝎子精，别打葫芦了，赶紧跟我来，把爷爷给打喽，让他培养出这么一群不听话的葫芦娃，气死我了。